大家好，今天分享金沙虾球，爽脆入味，鲜香又弹牙，味道赞极了。外面一点脆，里面一点甜，好香啊 ！Yummy yummy。450克黑虎虾，剪开虾背，去除虾线，清洗干净后擦干水分，总共约为250克虾肉，1克白胡椒粉，1克生姜粉，2克食盐，1个鸡蛋，3克淀粉，抓匀后腌制20分钟，1个红辣椒，3厘米长小段，切平内表面，切成三角形，再切点辣椒片，喜欢吃辣的可以多切点。裹上粘米粉，120毫升食用油，油温热后放虾球，微微的金黄色，出炸完成。冷却后开大火复炸，漂亮的金黄色就可以起锅了。好香啊！开中火，40克黄油，先煎辣椒，2克咖喱叶，改小火，30克咸蛋黄粉，产生小气泡时放虾球，改中火，
虾球裹上蛋黄后装盘。放上一只咖喱叶，加上辣椒花心和花瓣，一道精美的金沙虾球完成了，妥妥的南洋风。朋友们，您喜欢吗？朋友们，再见。